个瑞士卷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没有，我说假如我买了8个瑞士卷，我带回来你就吃了2个。那不可能！你买了8个瑞士卷，还没等回来你就全吃完了，你根本不可能给我吃2个。这回我不吃，我就说假如我买了8个瑞士卷，我带回来你就吃了2个，然后咱2个孩子一人吃了。说啥呢？咱俩什么时候有孩子了？你让肥子多想啊！你别乱说啊！我是说假如啊，假如呀，假如我买了8个瑞士卷，带回来就吃了2个，咱2个孩子一人吃2个，这样就是6个，是不是？对啊。那我把那剩下2个放在冰箱里边，我就问我能不能吃那2个？你等会儿。我吃了2个，2个孩子一人吃了2个，对，然后剩了2个你放冰箱里边了。我能不能吃？你不能吃，为嘛？放冰箱里边，那瑞士卷拿出来它能吃吗？肯定拉肚子。上次你放了2个蛋挞在冰箱里边，我吃了，那哭哭窜稀，干了8瓣母兔屎，知道吧？我说的是这个问题吗？那你说我是说那冰箱那2个瑞士卷我能不能吃？你不能吃，我不是说呢，放冰箱里边拿出来吃，哭哭的拉肚子，你还吃呢？